这艘马上就要当废艇卖掉的潜艇，不仅搭载了一种神秘的隐形装置，还配备有一枚核导弹。可下一秒，负责隐形装置的上尉就夺取了停港的指挥权，并且还将潜艇的航向改变到了去往美军舰队的方向。为了防止引发核战，艇长先通知副艇长派人去拆除核弹上的引爆开关，然后让艇员临时组装一种求救装置。但此时材料有限，他们组装出来的装置只能发出潜艇被劫持的信号，有可能其他收到信号的潜艇会对他们发起攻击。为了阻止上尉， 他们还是将该装置发射了出去。不巧的是，该装置刚发射出去就撞上了潜艇的围栏，撞击声很快引起了上尉的注意。就在他跑向艇长关押处的时间里，该装置刚好浮出水面。当上尉正想质问艇长时，声呐报告在他们不远处正有一艘潜艇向他们快速袭来，并且还打开了鱼雷发射口。得知是这种情况，上尉只能再次让艇长指挥潜艇。与此同时，负责拆除核弹引爆装置的两名艇员也赶到了导弹发射舱。艇长这边进入指挥舱后才知道，对方正是他们舰队中号称潜艇杀手的11月号潜艇。 他不敢耽搁，立即下令让艇员准备好反制物，同时让鱼雷舱装填好一枚诱饵弹，并且开启一次主动声呐，让对方知道他们已经做好了准备。这时，11月号直接向他们发射了两枚鱼雷，而艇长这边却不慌不忙地让他们打开鱼雷发射管，准备发射诱饵弹。就当鱼雷离他们只有1000米时，艇长下令释放所有反制物，同时发射船尾诱饵弹。接着，让潜艇开启紧急下潜，瞬间一枚鱼雷被引爆，可另一枚鱼雷依然快速朝着他们袭来。不过好在他们下潜的及时，刚好鱼雷从潜艇上方擦边而过。 但此时危机依旧还未解除，艇长下令让潜艇继续下潜，直到下潜到360米的深度时，潜艇再也承受不住海水的压力，艇内开始出现漏水的情况。艇长这才让潜艇关闭所有动力系统。此时11月号正在他们正上方缓慢行驶，他们现在只能等待时机。另一边，副艇长已经来到武器舱室，并且打开了武器库，拿到了 AK-47，正赶往指挥舱的方向。而艇长这边得知11月号已经行驶到他们前方后，他立即下令船手向上5度快速前进，同时让前鱼雷士将鱼雷设为手动引爆。 因为他也不想击沉有舰，毕竟有舰上的人不知道他们现在的状况。鱼雷准备就绪后，他们立即发射了两枚鱼雷。 而这时的11月号同样也发射了两枚鱼雷，艇长得知情况后，马上下令发射反制物，同时让潜艇紧急上浮。就在第一枚鱼雷行驶过半时，他让鱼雷舱开启了手动引爆。 瞬间，11月号另一枚鱼雷被震飞，而他们的第二枚鱼雷在离11月号150米时，又一次开启了手动引爆。很快，11月号就排出了压舱物，开始上浮到水面。本以为这次危机就此解除，没想到这时上尉却让艇长将潜艇同样上浮至水面。艇长实在想不通上尉为什么要这么做。这时上尉也不掩饰了，直接说出了他的目的。原来他是想通过潜艇的隐身装置，向中途岛的美军太平洋舰队发射核弹，然后嫁祸给某大国，从而引发一场核战争。等到双方打得差不多的时候，他们好做收渔翁。 其实上尉的背后就是主战派，话音刚落，副艇长就带人冲了进来。艇长本以为他们这下夺回了潜艇，没想到上尉这时却丝毫不慌。原来副艇长带来的人中有上尉的人，这让艇长万万没想到。随后上尉就让人控制住了艇长，扯下了艇长等人的核弹发射钥匙，接着让手下为导弹注入燃料， 然后输入发射坐标。就在潜艇浮出水面后没多久，导弹燃料也注入完毕，上尉立刻开始输入核弹发射密码。这时，导弹发射器的钢门已经开始打开了，好在发射器内的艇员及时关闭了核引爆开关，但这名艇员也随着导弹的发射化为了灰烬。 导弹发射完没多久，11月号又返回来了，并且直接朝他们发射了两枚鱼雷。上尉正要查看情况时，艇长快速出手，直接将上尉敲晕。接着，双方开始了猛烈的交火。很快，上尉的手下全部被清理。而这时，11月号发射的鱼雷离他们只有500米，艇长立即让后鱼雷室发射所有诱饵弹， 然后令潜艇紧急下潜，可这时已经为时已晚了。瞬间，鱼雷在他们不远处被引爆。这次11月号同样也没有下次手，但巨大的冲击波将潜艇震得左摇右晃。没过多久，潜艇就下沉到了一处礁石上，电池被损毁，艇内产生了不少的有害气体，部分艇员已经出现幻觉，这样下去他们肯定坚持不了多久。所有人都有可能饮恨西北，于是艇长让副艇长穿上艇内唯一件逃生服，出去寻找救援，因为他们现在所处的深度并不是很深，而且11月号就在上面。 副艇长穿上逃生服后，很快就爬出了潜艇。没过多久，他们就听到艇外有敲击声，是救援队正在将潜艇上浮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所有艇员都救了出来。据说这是一个真实的故事。冷战时期，一艘苏联弹道导弹潜艇在南太平洋消失，多年后它被打捞上岸。但美俄两国都对当年潜艇的行动意图保密，后来美军还找到了那枚没有引爆的导弹。